那个白衣巫师，他就是。他是谁？他就是。他是谁？一位在宫外守着就行了。是。还不退下！报！启禀太后，庄妃从天牢里逃走了。天目童和云香容呢？他们去追庄妃了。天目童？天目童不是在天牢里吗？是哀家给他放出来的。若不是他，哀家早被那个妖女害死了，还能跟你在这儿说话？太后教训的几世，儿臣先行告退，必抓庄妃，以绝后宫之乱。你醒了。你终于现身了。你知道我是谁？当然知道。你用巫术操控我宫女体内的蛊虫，把它变成你的傀儡，替你去审问那些可能知道日月神鼎下落的人。可惜的是，你把和李妃生前有关系的人全杀了。要不是小道士来捣乱，我早就成功了。可小道士的道行也没有你高。小道士来搅局，总有一个人要牺牲吧？不暴露你，就该暴露我了。审问傀儡之时，你也在场。只要你告诉我日月神鼎的秘密，我就告诉你，我到底是谁。不用你告诉我，我也能猜到你是谁。云指挥，参见王爷。你不是去抓庄妃了吗？怎么会在这儿？启禀王爷，天目童在庄妃的牢里找到了一只蛊虫，对其施了法，想跟随蛊虫一路找到庄妃，我们就一路跟到了这里。靠一只虫子就能抓到庄妃？笑话！天目童人呢？他在。没用的东西！参见六王。得手了？没有。废物！这已经是你第2次失败了。报告六王，这次宫中闹妖，宁妃应在宫内休息，不想还是有人。哼，这就是你的理由了？你应该知道，同样的错误犯2次是什么代价。别死在我的院子。早上好，站住！干嘛去？今儿天儿不错，出去转转。有什么好看的？回去。我不回去，世界这么大，哪儿都能看。哎呀，你就别乱跑了。别碰我，你站好，别碰我。你说我师傅还不回来，他不回来，谁控制这个局面啊？就连我师父最心爱的妖女都被他们给烧死了。不行，
作为途经的我一定要出马。不行，我要去救我师傅。哎，师傅回来啦！哎，小蘑菇，小蘑菇，小蘑菇，小祖宗，我的小祖宗，你要听话。现在宫里这么乱，安全第一，安全第一。走，跟我回去。我不回去，我不要回去呢。师傅现在在天牢里关着呢，我得想办法去救他去。哎呀，天不同道长法术高强，他是不会吃亏的，说不定他现在就已经出来了呢。啊，你看，我说什么来着？你师傅不就出来了吗？哎，师傅，师傅，这什么呀，师傅？你吓坏他了。我吓坏谁了？我吓坏。这是啥呀？道长，公公，你把小蘑菇带回去吧。我正要带他回家呢，你听到没有？天不同道长让我带你回家呢。我不回去，师傅，我要跟着你，你去哪儿我去哪儿。谁说我是你师傅？公公，你快带他走。好了，走了。走，师傅，走，师傅。回家。你去哪儿？回家。我找我师傅去。你师傅好多事儿呢，你去干嘛啊？走啊！哎呀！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不行了，我肚子疼死了。走，回家。哎呀，来不及了，我要上厕所了。你在这看着我啊！你在这看着我，我绝对不跑啊！我绝对不跑，你放心吧啊！快点！我就在这儿啊！快点啊！公公，你别走远啊！快点！我要开始了啊！哎呀，小蘑菇啊，你呢，就不要老烦着你师傅了。你师傅有好多事儿要做呢，听到没有，小蘑菇？小蘑菇，小蘑菇，看来你还是有力气，我是小看你了。你干脆杀了我！杀了你，我怎么舍得？好不容易把你从小道士手里给救出来，你竟然一点恩都不感。笑话！你杀人无数，嫁祸于我，还想要我感恩？这个你放心，只要你能告诉我日月神鼎的秘密，我保证还你清白，还要小道士承担故弄玄虚、残害忠良的命运。我根本不知道日月神鼎在哪儿。你见皇上对李妃念念不忘，就弄出一个假李妃来讨皇上欢心。别告诉我，这一切只是为了刷一些你的存在感。皇上在出宫之前，天天在你宫中闭门不出，一定在你耳边说过些什么秘密。就算在你耳边没说过些什么，但对于那个假李妃，在他们床笫之欢之时，也一定说过些什么。皇上跟他说过什么？我怎么知道？看来我得让你清醒清醒。你要干什么？
你踩死他了？你休想再骗我！说什么拿一只虫子去追庄妃，简直就是无稽之谈。哼，我知道了，你是想甩掉我，自己逃走，是不是？你干什么？我看你没发烧吧？哎，你说你成事不足，败事有余。你说谁呢？庄妃。陈阳道，等等我！我劝你早点说出日月神鼎的下落，便可少受点苦。休想！我就算知道，也不会告诉你。你这又是何苦？住手！师傅，哎，师傅，呀呀！小蘑菇，小蘑菇，过来，过来。我起来，娘娘，让我靠着。娘娘，娘娘，娘娘，庄妃娘娘，庄妃，日月神鼎的秘密在神女图中，那个白衣巫师，他就是。他是谁？他就是。他是谁？庄妃。道长，道长抓到庄妃了。我要见太后。